通讯兵是部队的眼耳口，没有他们，部队就无法做沟通。那至于通讯兵他们要怎么训练呢？今天我们就带大家来一探究竟。记者两旁高耸的天线，左边是陆区多播道 FICS， 右边是数位机动微波。这些天线能升得如此恨天高，其实需要出点苦力。打地桩，这看起来像是手游里出现的画面，却是通讯兵的日常。别看这兵科十足的领工威尔，但体力活从来也不少。机动通信车的开设通常是3到4人一组，10分钟内就要把天线架设完毕。在战术位置还要使用伪装网，避免被敌方发觉。看着通讯兵学员又是打桩又是爬上爬下，迅速的完成基地台架设，体力会不会吃不消啊？每个月都会进行体能测验，有3000公尺伏地挺身，还有仰卧起坐，所以基本上每一位同学的体能都有一定的程度，所以面对打桩这项任务，可以驾轻就熟的完成它。不过，这种钟摆式的打桩是针对新进学员使用，属于比较安全的方式。至于 Pro 级的呢，教官就来示范大车轮式的人肉打桩机。不过除了打桩这种属于无线电台的架设工作，有线电也是通讯兵的执掌之一。在国军数位化自通讯政策下，全岛已经完成了军用光纤骨干网路。光纤相较同轴缆线频宽大、衰减少，传输品质优异，但成本高，需要费心维护，设备投资少不了，技术更是要栽培。尤其光纤如果损坏，最好的方式是使用熔接法。别人慈母手中线，通讯兵是手捏光纤线，仔细的剥线熔接，细细一条，可是承载着多少国家安全。通讯兵虽然成员多是科班毕业，技术上与民间也有许多相同，但系统架构、目的理念与民用之间仍有差异，也是学员来此的一大挑战。不管是炮兵的火力支援，或者是跟空军的塔台联系，全部都是跟通资电有关系的。加上自己的本科系是在资讯上面，因此才选择了通资电。在中心里面所学到的通资电，不管是在资讯上面的应用，或者是有线电、无线电，跟外面比起来，其实都相差的非常大。不管是在交换器的设定，或者是各项软体的安装以及应用，都是要重新开始学。也因为陆军通讯器材繁多，又都是高级专长，因此也导入了 AR 实境，让学员不用承担装备损坏的压力，进行深入的训练。随着对装备熟悉的提升，在战时更可以有效的缩短部队沟通的反应时间。